思是，你是从未来穿越回来救你弟的？准确来说，我是被困在刘诺阳车祸之前的时空里。他如果一旦出事，我就会立刻回到1月12号的上午，再从头来过。那这是你第几次回来了？第二次。第一次我们给你说一个人去救林东阳，结果失败了。你说的这些都是认真的吗？我会拿他的性命开玩笑吗？那还真不好说。你就说你到底信不信我吧。算了，还是我自己去。也就是说，即使你改变了事情的轨迹，不和林正发生争吵，他一样会在另一条马路上被另一辆车撞倒。你真信我了？我信不信你有那么重要吗？关键是，我们现在又能做什么？总会有办法的，你能回来肯定是有原因的。要不今天我带我弟坐公交车回家。是不是得完全隔离他和汽车马路这些的接触啊？那你的意思是我们今天就不回家。你弟是在1月12号出事，如果这个日期是不变的话，那我们在学校待到13号零点，是不是就可以跨过这个事故日期了？可以试试。哎，你弟写作业吗？写了也白写，都不知道能不能看到第二天的太阳。你真的两次看到你弟在你面前？嗯，所以不想再看到他在我面前再次倒下。幸运的是我还有机会，我还可以救他，无论循环多少次我都愿意，我一定要让他活下来。你不怕你会一辈子困在这个循环里吗？只要林队还活着，我们就都能出去。如果这次你失败了，你一定要把真相再告诉我一次。如果我不信啊，你就骂我，骂到我信为止。不会的，不论重来多少次，你都会站到我这一边。哥，进来吧。坐这儿。对不起，今天值日，耽误了一些时间。哎，我不管这是什么东西，我一定要让你回到家再亲手交给我。好。走，咱找一个地方躲起来。12点以后。
哎，你要去哪儿？上厕所。我陪你去。走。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刚才做了个噩梦。现在几点了？这今天晚上我扭体34次，11:55。你们到底在搞什么？还不是为了你。我。尼克得好好谢谢尼克。走吧，咱回家。这两天累死我了，回去得好好睡一觉。哎，如果你是从未来穿越过来，那你应该记得明天数学考试的答案吧？想要答案呀，请我吃一个月的早饭。林东阳，快点跟上！哎，你打算怎么跟你弟解释今天的事儿？就让他认为是躲仇家吧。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吗？那时候我不明白，什么烦恼会让一个人对一切都失去希望。到现在我才明白，在这世界上，有很多人都身处旁人看不见、也说不清的困境。向航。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什么故事？以前有一对兄弟，小时候弟弟是个黏糊糊的小尾巴，哥哥去哪儿他就一定要跟到哪儿去。可哥哥不是一个好哥哥，没给他树立什么好的榜样，还总喜欢逗他玩。
可就算这样，弟弟还是很喜欢哥哥，所以哥哥习惯了这种模式，以为自己什么都不说，什么都不敢，当然也会永远这样下去。可是后来弟弟越来越优秀，哥哥其实很惶恐，他觉得自己不再被需要，不再是冲在最前面的那个哥哥。可他这些害怕与恐惧又无法告诉弟弟，被这些情绪控制着，反而将弟弟越推越远。直到有一天，兄弟俩爆发了争吵，弟弟出了车祸，所有想说的话都再也没有机会说出口了。完了，好在后来故事出现了转机，哥哥居然又回到了与弟弟发生争吵的那一天。这一次他决定拼尽自己的所有，也要改变弟弟的命运。所有。